开车去他学校接他啦，我们今天要去换冬胎。哥，这个有这个硬纸耶。我们到底要买几个冬胎？公园超美的，上次在这边等王先生下车都是下大雪的时候，那就是过得很像，真的很像退休生活吧。我觉得跟在台湾差很多的。嗨，今天是礼拜二，下午三点了，翁先生要下课。我现在开车去他学校接他了，我们今天要去换冬胎，顺便去好事多退货，可能稍微再逛一下这样。翁先生这边以为他们也要出门，是在家的，知道吗？开狗，我会每次都硬挤耶。因为你今天穿的跟我好像。我差不多要出门，这时间应该还不会塞车，因为他们学校那一段下班下课时间会超级塞，所以现在我提前半小时出门。那我出门了，拜拜。我顺利接到他了，原本预计30分会到，我开到有几分到？47分，走错路。最讨厌说一句话，我真的觉得非常非常的喜欢。你在说什么？这世界上没有什么叫不合理或是不理性，那只是他们都是合理，他们就是理性，只是另外一种不同的形式的理性。不会新衣服哎，哦，它可以哦，小豆是完全碰不到，是不是？太过分了。他们有擦油吗？超级，你看，它版型超小。快，快，我看看你。有人忘记跟大家说，我们最后冬胎没有换成功。就我们买错尺寸，昨天就很紧急的又上网找了别的二手冬胎。今天翁先生就去面交，我们就又约了明天要再去安装，因为我们礼拜五要出去玩，怕路上会有雪，所以我们明天又要再去换冬胎了。今天太阳也太大了吧，真的是眼睛没办法睁开的那种程度。那这个人已经快瞎了。我们到底要买几个冬胎？我们现在要去买东西，顺便回收后面的瓶瓶罐罐。今天有他朋友要来我们家吃饭。6块钱。来换钱。6.05。哎，好贵。谁呀？谁要来了？跟大山狗去接他朋友了，他朋友已经到我们楼下了，好紧张啊！今天总共会有他六个朋友来。Thank you.
That's the last one. It's not that much sour. Well done. 我们要来开箱 Amazon， 这个是除狗毛的，这不是吃的啦，它是一盒的，蛮精致的。这个袋子再装起来，它里面有三样。哦，这边是金属的，好像是轻地毯吧。这是细胶头，这个好像是衣服吗？哦，我等一下再讲。第三个，嗯，这个样子，这边是长这样锯齿的。来梳他们床看看，它这个质感很好哎，拿起来很有重量感。来试试看这个惊人毛量的狗床，梳你哦，梳看狗狗，哦，好棒啊！确定是梳狗，你看这个梳起一堆毛，而且肉棍很舒服的感觉。我打算来吃这个亚超买的麻辣米线，打开就浓浓的麻辣味，整个命案现场，刚不小心弄太满，都喷出来了。我终于煮好了，超级大一碗，试试看这个口味好不好吃。嗯，普普通通。三狗刚刚散步回来，累到我现在吃饭完全没人要理我。小豆跟肉桂没有，白狗也是。他们今天真的太累。认识的一个遛狗的阿姨散步，然后他们就跟他们家的狗狗非常的感情很好，就是从头跑到尾。小豆是没有啦，所以我不知道小豆是在累什么。竟然在我吃饭的时候没有人要过来看，吃饭去，拜拜。Hello， 一样在公园等我先生下课。今天天气非常好，公园超美的。上次在这边等王先生下课的时候是下大雪的时候。最近一直很懒得录影片，因为觉得生活真的是一成不变的，每天的行程都大概差不多类似，那就是过得很像，可能很像退休生活吧。我觉得跟在台湾差蛮多的，生活过得很单纯，就没有什么特别觉得好像要录的。最近要黑五了，在这边物欲就变很低，就也没有什么特别很想要买的东西，还在观望啦，就很想要跟大家闲聊些什么，但生活很平淡之后，就你能分享的事情就是这种柴米油盐的事。先聊完，拜拜。今天要来煮番茄蔬菜汤，有点清冰箱料理。今天要去吃火锅，一个正中午的，他朋友约我们去吃火锅，很久没吃火锅了。Whose happiness was playing cards on his own? Caught the lame part, get over feeling upside.
Nobody ever said that life would be fair. No problem. We'll find them. -5 的轻轨站，才晚上七点，亮哦。你说他怎样？我帮我看。这个是坐骆驼电梯吧？这个大概搭5分钟。哪那么久？5分钟才到。而且骆驼那很慢，是乌龟。出站了。这一栋早上看跟晚上看都很漂亮。这一栋是什么？在。这很像欧洲小镇会出现的房子。刚人多很多。好冷哦。出发。Snow globe, I should shake it up, behold the magic kind of the light. Snow globe, snow globe, a whole little world. Two plus, let me in for the night, maybe four.